Let's fight to our heart's content! 大家好，我是小雨。今天我们来讲一下这次的新角卢卡斯。首先，卢卡斯的被动每秒自动获得1点怒气，攻击英雄可以直接集2点怒气。而我们在帝国圣兽形态的时候，每秒会少掉10点怒气。以下我们就简称为怪兽，意思就是我们的大招变成怪兽之后，如果完全没有对敌方英雄攻击造成伤害的话，只能维持7秒钟。我有算了一下，我们的怒气有67点，然后我们的大招是没有 CD 时间的，也就代表着如果敌人都非常的龟，完全摸不到敌方英雄的话，我们的大招就是 CD 67秒。所以就是要尽可能的去摸敌人，才能加快大招的 CD 时间的意思。再来就是我们变成怪兽之后，若是敌方英雄和我们进行肉搏，那就很爽，我们就可以打敌人来集怒气，也就代表着我们可以维持更久的怪兽形态的持续时间。但是要记得千万不要跟肉搏非常强的达姆斯跟弗雷亚来战撸。再来一技能可以通过普攻来强化，没叠层的话就是简单的打一个全波，没有控制效果，自身也不会位移太多。打到英雄可以回血，无论有没有叠层。那叠1层的话，可以给上最佳的控制效果，可以把敌人定住一个非常短暂的时间。叠2层则是一技能最大化的伤害，敌人会被击退，但后摇非常久，好处是伤害是最多段的，可以给上最大化的伤害，还有可以帮自己加最多的怒气。要注意的是，自己也会因为放技能而往前位移小段的距离，有时候要小心，不要因此让自己扛到太多下的防御塔。然后拥有1、2层被动的一技能，它的攻击方式是自身先往前位移再打伤害，所以是可以拿来穿墙用的。但是自身先往前位移，碰到敌方单位会停下来，那就没有办法穿墙了，并且敌人在我们身旁甚至是身后一点点也会被拽拉到我们的面前。但变成怪兽之后的一技能不能穿墙，这点一定要记得。再看2技能，不是很长的主动位移技能，很容易一不小心就卡在稍微厚一点的墙壁上。然后在位移之后，我们的普攻距离会变长，打出去可以瞬移到敌人身后，并且自动打出1拳。也因为技能跟普攻的时间计算是不一样的，所以下1拳会以很快的速度打出来，很容易叠上2层，让我们接上2层的一技能。想要使用1层的一技能留人的话，就必须持续按着移动摇杆，不要按普攻，就可以顺利的使用了。不过通常还是用2层的一技能会比较好，因为伤害比较高，缺点就是敌人会被击退，怕影响到队友的输出。2技能还有一个效果，就是普攻打出去之后会增加自己的移动速度跟攻击速度，普攻也会变痛一小段时间。然后大招变成一头怪兽，移动速度变快，全属性提升。全属性是指血量、攻击力、攻速、魔防、物防，还有攻击距离，并且在这次大招时的怪兽形态下，可以使用一次距离不短的嘴炮攻击。在大招期间的1、2技能会受到强化，一技能变成有没有叠层都是击退，层数越高击退越远，伤害越高，并且碰到敌人不会再停下来，意味着不会被小兵挡住，也会把敌人推很远的距离。2技能由原本普攻是瞬移到敌人身后，变为瞬移到敌人面前，并击退一小段距离，搭配上一技能可以把敌人击退非常长的距离。但怪兽形态的2技能接普攻后摇巨长，没有像人形态的样子那么好接普攻，这点要注意一下。好吧，对于体积大的生物反应比较慢也算合理。若是带瞬移的话，更能把敌人撞到怀疑人生。我们也可以先在旁边叠好2层，在2技能加瞬移进场，一技能把人敲出来。2技能的普攻先打的话，一定要记得锁定目标。后打的话比较没有关系，因为后打的话通常也比较不会打错，也要很清楚有开大的话只会冲到面前，一般人形态的时候才会瞬移到敌方身后。再来要知道的就是我们的1、2技能跟被动的层数都不会受到大招的影响，也就是说先用完1、2技能再开大会没技能可接，所以建议要开大
打之前，至少等 CD 快好再开。被动层数的话，则是可以利用人形态的2技能普攻较快叠层的特性，并且会瞬移到敌方目标身后，叠好2层再开大招，然后1技能把人给撞回来。最后还有一点就是2层的1技能跟大招开启的瞬间，还有再次释放大招嘴炮的时候，我们是属于免控状态的，有时候要稍微利用一下。再来稍微看一下出装，因为卢卡斯的大招是强化全属性，所以我们想玩什么流派都是没有问题的。我唯一建议的就是至少出 20% 的减 CD， 可以的话当然撑到 40% 是最好的。不过有时候对局可能打到中期，发现对面射手太痛或是法师太痛，就可能必须要拔掉一些 CD 装来塞更高防御的装备。在打排位时看到对面选角，也能先做出判断来选择这场要走什么路线，所以我建议这3排都要把它给设好，选角完毕就能思考判断后快速决定使用哪个方案了。那之前有做过出装教学，所以我们就不说，直接来看实战吧。这场是我跟2位线上好友名单内的玩家打的，但我不记得他们是谁或是从哪里加来的。我想说反正要打组队任务就组了。不过老实说，这局我打得挺焦虑的，主要是希尔达游走没有做到他该做的事情啊，希望他如果有看到我偷说他坏话的话，可以稍微精进一下他的游走观念，多刷一下我先前打游走的教学视频。不过也正因如此，才能拍出我们卢卡斯的威猛事迹。因为队友太强，卢卡斯很容易变成没事干。应该说经验路都是如此，不是只有卢卡斯。那开场换血的话，是可以用普攻打小兵或河蟹来叠层，1技能在敌人来打我们的时候拿来敲他，敲完记得先撤退等 CD。那这场敌人比较菜，他不敢来，我们就直接把河蟹给吃掉了。不然其实我们初期很烂，1半以上的经验路我们是打不太赢的，例如黑龙、达姆斯、西西、弗雷亚等等。不过这场对面选了一个更惨的奥德斯啊，而且我们的1技能有2段的话，还可以直接规避掉他的2技能的伤害还有晕眩，所以这场的对线我们是完美克制了对面的奥德斯的，真是不好意思，所以我要被围殴了。只要把瞬移给交了，还有我们没叠成的1技能也能往指定方向位移一小段的距离，在少许的情况之下也能帮助逃跑。那若是敌人冲塔或情急之下需要回血，也能点一下就可以打敌方英雄，可以回一小口的血量。那这边我等小兵过来，把这3只小兵给清完再回家。我们要回城回补，也一定要非常果断，不可以浪费任何一点时间。要回城回补之前，一定要先看一下兵线到哪里了，才不会浪费掉经验跟钱。我刚才如果没有先等那3只小兵把它清掉，就直接回补，没有发现的话，我们现在回到线上就会直接输奥德斯1整集了。这边大家就可以看到我回城，然后再回来线上，我只漏掉1只小只的小兵。那这边就是我先打小兵叠2层，用1技能消耗他，等个 CD 再注意一下距离，瞬移到他身后打2下，直接开大用2层的1技能撞回来所以说角色理解跟角色会不会玩固然很重要，但是基本功跟好的地图观念会更容易上手新角色或是不熟悉的英雄。还有就是这种游戏的机制都是基本一样的，不外乎就是一些技能碰撞后会产生的结果。这就是为什么我可以在新角色一出来不久就能够制作教学示范给大家的原因了。那我刚才也是有先打了2下凡克莎娜的大招领主，其实就是先叠2层被动，看看有没有机会敲人。那没机会我们就继续回来欺负奥德斯。这边敌方小兵血也比较多，我也就不需要顾虑什么了，直接敲2下来叠层，时间快到再敲一下延续时间，然后1技能直接敲往奥德斯的头上。这边一样重复刚才的动作，但要记得离开兵线之前务必要确保敌方小兵的血量不会死掉，我们才不会浪费掉经验跟钱那他血量将近是满的，但是不见了，估计是去吃他的小野怪了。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很好的压制到对面的打野了，再让敌方的小兵把我们家的炮车给杀一只这样子敌方的奥德斯就会失去掉很多的经验。而且看到他现在在中路出现了，所以我这边才决定直接把小兵给清光，让小兵进塔，这样子来稍微推一下。不过他回来的还真快不过他竟然马上清掉小兵之后就飞到别路去了。但像他这样一直去支援他的队友，其实反而是压榨到他队友的经济成长
空间，他飞去把凡克萨纳的兵给吃了，我这边就做到了无形中压制了对面的打野跟中路了。但这样的话我也很可怜，因为这场我的队友不是很肉，所以我选择了第3排的出装先出雷霆腰带啊，奥德斯不跟我打啊，所以我在思考，有时候对线或许可以假装一下自己不太会玩，也可能是一个让自己更方便叠雷霆腰带的好方法吧。哇，那这场是来不及啦，奥德斯铁了心不跟我打的，而且他抢了他的队友少许的经济，我的队友们只要奥德斯不在，并且程度不要差对面太多，都是可以打赢会战的。哇，他终于走出来啦，这也是这么辛苦，终于叠上了我第1层的雷霆腰带的被动，太感动了。顺带一提，这边有个细节，我们的炮车快死掉了，先让他们的炮车把我们炮车打死，再把那个炮车给收了，然后再走过来看看能不能断个兵线。不过奥德斯在里面看到我又跑了，所以我还是选择把小兵给放出来，让奥德斯会不会走出来，让我叠个2层雷霆腰带。不过他非常的聪明，并没有走出来。那我来看看他是不是有在这上面的草丛里面，我过来看看。顺便再讲一下，要卡兵线的话，千万不要让小兵打到自己身上啊。结果我最后还是忍不住了，结果上面这个怎么变成沙夏了啊？奥德斯跑去支援他的队友了。这边希尔达被追，我怕他被控制到死啊，直接大招过来冲向凡克萨纳他们，把奥德斯给吓跑，再对敌人输出一发嘴炮，也能让自己多维持一下子的怪兽形态，顺便刷刷我的存在感。毕竟奥德斯让我受了这么多的委屈，实在没有地方发泄，只好发泄在刚才那个佐尔的身上了。连刚才凡克萨纳满血都交了瞬移逃跑啊！看来奥德斯的情绪已经影响到了他的队友了。好，这边乌龟快死，我们1技能就不用来打乌龟了，拿来穿墙用。奥德斯已经离我远去，上路现在变成沙夏了啊！或许这样子对我来说是件好事，毕竟沙夏对我来说可能比较好叠层。不是沙夏，你在干什么啊？哎呦，我天，这沙夏会玩你看这沙夏一个人把我们2个人拖住在这边啊！重点是我们都没有摸到他，没有赚到他任何1毛钱，这绝对不是单纯的送头啊，高级操作啊这。所以因为这样啊，我被他们搞得非常的憋屈啊，我决定不控线了，直接把线给推了，然后待会去断兵线。我想要打团啊，兄弟们，卢卡斯的打团能力是比较强的。顺便说一下，大家有没有看到刚才那台炮车其实是在我身后一点点的距离的，也是可以被我拽拉到前面去的。但话又说回来，这场我真的是非常憋屈啊，看到现在已经几分钟了，我的雷霆腰带才4层而已啊，非常的可怜。不过我这边断完兵线，待会就可以去参团了。因为我们这么做的话，等到下一次小兵碰撞到一起的时间大约是40秒后，在这之间我就可以稍微乱跑一下，并且奥德斯一定会在上路坐牢，他离不开的，他要吃小兵叠层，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机会来跟对面打5打4的会战了啊！不过我的队友们刚才也没有人上啊，刚才是我一个1打2，稍微解释一下，刚才我是先2技能靠近，然后先把普攻2下打出来，叠2层，然后沙夏用2技能关我的时候，我立刻开启大招，开启大招的瞬间可以免疫控制，这样我们就不会被沙夏给夹住了。然后趁着又是个无聊的时间，提醒大家一下，要发大招的嘴炮的话，我们想打的目标中间不能被敌方英雄挡住，那样的话目标会听不见我们在喷什么，这点要注意一下。那我这边画面拉过去，发现终于有团可以打啦，我兴高采烈走过来，结果敌人已经鸟兽散了，又是一场空。这个希尔达走过来干什么呢？而且我们也已经看到敌人都已经撤退了，他还来上面躲在这个草丛，我也实在是想不透他在那边要蹲谁。而且领主现在已经出生了，我们必须要过来看是不是要抢领主的会战了。那这边一样，我刚才断了兵线，所以可以离开比较久的时间。影被剑锋举起来，我想说帮忙他一下，大招开了，交出最长时间的2层1技能的控制，结果打在了墙壁上，好吧，连队友都不让我发泄我内心憋屈的怒火，让大家再次加深了大招时的1技能不能穿墙的特性。好吧，这边只好来找这个领主来发泄了。不过雷拉不来啊，很有可能发生奥德斯现在开大冲过来把我们2个给秒杀的惨状，或是也没看到佐尔，也有可能他在旁边叠好大招冲进来把我们给秒杀啊。不过这个佐尔实在有够衰的啊，我这智能施法的1技能直接跳出去穿墙，把
佐尔给晕住了，让他没有办法顺利的接招。奥德斯的话则是冲过来会连续打2拳的，所以我们先让影去死，等第1拳出来之后，我们再对他发起连击。千万不要小看奥德斯2拳的伤害啊，毕竟他可是还吃了中路的小兵的。那现在这边没什么重点，就是等领主还有等队友，我们稍微快转一下。不过我们尤朵拉跟希尔达把中路的兵给清了，这样我们很有可能就因此浪费掉1条领主啊。但我并不想浪费这好机会，所以我们看这边我先叠好2层被动，直接开大交闪把沙夏给推出来。战场技能的瞬移是比2技能更远一点点的，前面技能介绍我没有讲到，补充一下。人形态的2技能最短，变成怪兽会稍微长一些，战场技能的瞬移则是比变怪兽形态时再更远一丁点。2技能还要做完移动位移的动画，会比较容易失败，要打个出其不意，绝对是瞬移会更好用。2技能不一定要在冲进去之前就先交，也可以像我刚才撞沙夏一样，留着提高自己的灵活性。但若是想要把敌人推得更远，或是更出其不意的进场，那就先2技能再加闪现瞬移进场，马上接2层的1技能，再打出2技能怪兽形态的强化普攻，再击退他们1次，这样敌人会被打出来更长的距离，也很难可以控制到我们。但没先叠好2层再进场的话，就必须要在进场后至少靠1下，才有办法把敌人推得比较远。不过那样的话就很容易被敌人控制到死的，所以要好好利用2层1技能的免控效果。哎呀，这边我被这个佐尔给吓到了，直接就把大招给开了，只好对着他们嘴炮一下。顺道一提，大招的嘴炮是要等变身完毕才能喷的，但其他1、2技能都不受影响，是可以在大招一开就接着直接按的。那刚才奥德斯把兵推了过来，我刚好被吓到乱开了大招，有移动速度的加成，我就过来守一下。因为现在已经10几分了，一波的小兵要爆一座2塔，其实还是挺容易的。而且我也不知道这个奥德斯会继续推，还是他会回城防守，我是必须要回来带线的。结果我的队友都送光了，好吧，那我就回城再等一下我的队友了。不过这边我们有点危险啊，大家看到小地图上的领主已经要生出来了，我们的队友还在这个时间点送头，所以这场我其实是蛮焦虑的，因为看不到敌人的去向。我们现在是2打4，所以我先往下方走到野区打2下叠好被动，再往中路走。万一在这边被蹲，危急时刻才有2层的1技能可以使用。我过来直接大招增加我的气势，凡克莎娜对我发大招，先2层1技能免控，沙夏夹我再大招嘴炮免控，再2技能拉开距离，很好，气势非常足够，敌人都被我吓得不敢打领主了。他们现在还在回城或逃命，往上过来追看看，发现沙夏交了闪，但我已经叠好2层被动，也跟上闪过去敲沙夏的头，再继续跟着打，等2技能 CD 好。那这边我是有一个严重的失误，就是我2技能位移到沙夏身上的时候，应该要直接1技能敲他才对，因为早就叠好2层了啊，不然就是我2技能普攻打过去之后，不要先接普攻，应该要直接1技能的，就是我多打了这2下的这么点时间，导致我为了收掉沙夏，把1技能往防御塔内的方向来放，就是因为这样我才多扛到了2下高地塔的伤害，不然我是有可能收掉沙夏，而且不会死的。那刚才这边也比较无聊，队友送头，我再带线，再快转一下来。看到这边我还在等队友复活，但奥德斯已经饥渴难耐的冲向我了。我这边选择直接开大增加防御，因为雷拉在我的后面，我可以跟他稍微消耗一下。2技能冲过去打回来，但敌人全部都要包过来了，而且还有剑锋，我怕雷拉蒸发，我只好2技能回来保护雷拉，再1技能把人群带开。但左而绕后，我立刻下来帮忙雷拉打出我这最关键的1拳，成功的保护了山上优雅没有被走后。那这场虽然很难叠雷霆腰带，但现在也是有个16层了，比复活甲给的防御还多，而且还是双抗呢。主要这样我们变成怪兽的时候就可以变得又硬又大，山上优雅看了就会觉得很安心。那这边不知道为什么剑锋要大招举我啊，那总算是把这个高地塔给磨掉了，赶快逃命。这边再快转一下回家补个血，然后上路兵线需要带一下，免得待会抢领主被偷推，兵线只需要确认会往敌人的方向走就可以了，不需
要一定得清光才离开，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是满级15等了。在中后期是不差这几下普攻的炮车小钱的，打领主的团比较重要，所以我技能放完马上离开，不贪兵，免得我的队友需要跟对面4打5，不对，4打4才对。左耳已经被尤朵拉给脏掉了。这边看到小地图，剑锋已经进场抓掉我们的打野，我们雷拉现在没有危险，那我这边直接绕后，但后排离我太远，我就直接打着奥德斯了。2技能过去，距离不够，把他往回敲，所以接上瞬移再敲，打掉复活甲2层1技能，再把奥德斯弄给雷拉射。看到没有？刚才那样子接技的话，奥德斯若是还没死，我2技能过去还可以再把他撞回来一次给雷拉射呢。因为这场我选择的是防御装啊，所以我没有办法单独作业，一定得靠一下队友的输出。那我们这场示范的是走防御路线的，而卢卡斯不是只有一种路线可以玩，走攻击装也是很好玩的，甚至全攻装满装一个2层的1技能，可以直接把敌人给秒光的。那还有一些玩家拿卢卡斯去打野，但我目前还很少看到有人利用1技能来穿墙，这也可以提升打野跑图的速度。不过我觉得还是打经验路比较强，毕竟多一个战场技能可以用。当然，你们觉得反击还是治愈之拳更好，那也是没有问题。只是我认为瞬移才能打出卢卡斯真正的风采。那最后这边希望不要被改得太快，让我的教学视频的有效期限可以撑久一点。好了，那今天就到这边了。我是小雨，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